现在是早上的8点钟，准备进攻下堡镇的这个石门村的小寨子。它是一个峭壁上面啊，现在我们在下面能够看到很多木桩，我们要走到最近的位置具体去看一下怎么上去。我们现在已经来到那个小寨子的山脚下面，我把镜头翻转一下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山体，在它的最下面都有这种石凿的孔隙，这边有一个裂缝位置，上面有很多那种木桩，这个位置能够看到，上面下来大概在30米左右吧。我们决定从这个地方这个裂缝位置徒手上去，我先打头阵，上去之后找到一个锚点，我们先把再把绳索放下来，现在开始开干。我们从这个下面的裂缝直接攀爬上来之后，这边这个峭壁我们就要开始布锚点再上去了，然后这里没有办法直接上去啊，这个外面有很多这种木桩，我们要进去看一下这个里面到底是个什么样子的情况。我们沿着这个山体多个锚点然后过来，终于到达了这个小寨子的门口。哦，城墙这边还有这种横木，很厉害的一个地方。这个横木的话要过去的话也是可以过去的，这个木头现在比较结实，我其中的一个点就挂在这个木头上面。我们的老唐还在下面，我先进去看一下，然后我再接老唐上来。我们唐哥更厉害，徒手就能搞定，但是前提条件下是我的前面把绳不好了，这个因为不高啊，安全性还是可靠的，也就上来了。搞定，唐哥已经进入这个小寨子洞口。 OK，这个小寨子我们现在进入了第一个洞穴，这个洞穴里面明显有人工开凿过的痕迹，这应该是一个床铺的位置，这里平台打造的，这里还有那个席子，竹编的席子，很明显这里全是这个老鼠的粪便很多。我们现在准备开始进入旁边的第二个洞穴，这是外围的一个城墙。前面我们在攀岩岩的时候啊，周围的村民都在门口看着我们，他们几十年上百年都没有来到这个地方，今天被我们尖山人把这个下堡的小寨子干掉了。我们现在开始进入旁边的其他洞穴。神的木桩，实际上在前面还有一个洞口，就是前面最上面两根横木的地方，但是这边过去有一个差不多10米的距离。那我今天山体铆钉用完了，还有一颗不够了，这边我们现在就过不去了。这个小寨子我们探了两个主洞过不去，我们开始回撤。唐哥还在这个洞口，我现在要下到这个下面，下面还有一个平台，我到平台上面去看一下这具体是个什么样的情况。我从这个上面索架下来之后到了这个小平台，这里不知道是干嘛用的，这里一个大的箩筐，这个竹编的箩筐里面还有这种干柴木板。我们现在开始回撤下降了，从原路返回撤回去。关于我们头顶上这个小寨子我们干掉了，从上午的8点多开始进山到现在是刚好12点，我们干了4个小时，上去40米的距离，已经安全的下降，现在开始回撤了。这前面都是这种白树林，这个下堡镇的小寨子搞定。我们这期视频就拍到这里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